这些歌小时候真爆！真问谁没听过这首？这绝对是00后专属的童年神曲，而且那时候根本不用别人教，歌一放莫名其妙就跟着摇起来了。不到我身体已经不受控制了，可能现在听觉得有点土，可在当年这可是最潮流的相声。简简单单的旋律撑起了我们一整个无忧无虑的夏天。真正意义上的全民神曲，不分年龄不分圈层，火遍大街小巷。当年一经发布就迅速爆火，旋律魔性洗脑，极具感染力，传播度那是真的空前绝后。在那个网络刚刚普及的年代，这首歌打破了所有壁垒，成为全民跟风、人人追捧的潮流。就靠着极致洗脑的节奏圈粉无数，承载了我们童年最热闹、最纯粹的集体快乐，是独属于那个年代独一无二的青春印记。歌词里满是无奈和不舍，契合了青春期少年无来由的 emo 情绪，成为无数同龄人单曲循环的首选。那时候总觉得歌词写尽了心事，习惯性沉浸在这种淡淡的伤感里。现在回头看，年少的矫情格外幼稚，但这首歌自带的青涩氛围感，精准定格了我们懵懂、多愁善感的少年模样，是青春里最真实的情绪写照。来不及祈祷，就开始奔跑，总觉得外面世界有多美好，用几滴眼泪才换来骄傲，我要的梦哪怕只有一秒。少年时期的热血单曲，在正是年少轻狂、满心向往远方的时候，这首歌激昂的旋律、激励的歌词儿，精准戳中了当时的我们。那时候总觉得自己像林中飞鸟，不甘平凡，渴望挣脱学业的束缚，迫不及待想要长大，去奔赴属于自己的山海。如今真的走出了校园，才发现当年无所畏惧的热血，是长大后再也找不回的底气。当年的伤感天花板，非主流时代的标配神曲。年少的我们格外容易伤春悲秋，一点小事就情绪泛滥，配上这首歌低沉悲伤的旋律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我们熬夜循环，对着歌词暗自难过，为一些微不足道的小事内耗。现在再听，只觉得年少的情绪纯粹又直白，简单的难过，简单的治愈，无比珍贵。是我入戏太深，结局却一个人，原地傻傻的等，换不回那温存，怪我入戏太深，已变心的灵魂，这首歌越唱越觉得残忍。歌词里的爱恨纠葛、入戏太深的遗憾，被我们反复揣摩。那时候的我们太容易对一切事情入戏，敏感又细腻，总觉得歌词写透了自己的心事。如今历经世事，心态早已成熟，再也不会因为一首歌、一段文字轻易 emo。悠扬的古风旋律，潇洒的歌词，让人一听就心生向往。当年刷到的日常随拍、风景打卡视频，几乎都用它配乐。那时候总想着早日走出小城，去看看山川湖海、人间风月。可现在有能力四处游历，骗你的其实现在也没有，却再也没有当年听歌时满心憧憬、意气风发的少年心境。舒缓又带着落寞的旋律，温柔又扎心的歌词，特别适合深夜独处的时候听。学生时代的我们对感情一知半解，却总能被这首歌的氛围感打动。无数个失眠的夜晚，单曲循环着这首歌，脑补出各种遗憾的故事，用最朴素的旋律定格了我们年少时懵懂的欢喜与遗憾。冰冷的旋律带着淡淡的遗憾，
学生时代的冬天没有太多娱乐活动，课间搓着手，戴着耳机听残雪，看着窗外的雪景，心里满是温柔的感慨。多年过去，只要这段旋律响起，冬天的冷风、校园的雪景、年少的温柔心事，全都清晰地浮现在眼前。这些歌现在看来或许不够精致，却胜在真实纯粹。我们怀念的从来不是歌曲本身，而是听着歌无忧无虑的自己。从前的夏天很长，快乐很简单，朋友都在身边。如今的我们褪去稚气，扛起压力，再也回不到年少时光。所幸这些旋律永远留存，温柔拥抱，治愈着长大的我们。